我跟你们说，街坊邻居们，每次我来这个楼，我都心里很忐忑。为啥呢？黄小黄、金大美两个人是我们这个社区著名的大龄单身女青年，俩人呐、平时看着可好了，你们不知道，暗地里，掐呀！我跟你说，就我来他们这儿，我先进谁家，后进谁家，这搞不好都容易摊上事儿。物业其他人都不敢来这个楼层，我敢来，因为我太聪明了。对，我跟你说，今天没事儿，黄小黄不在家，就剩金大美，怕啥？大美，金大美，谁呀、物业赵刚子，舒服。物业着火了？没着火，没有。不是，那你平时一见我们都唯唯诺诺的，今天咋这么阳刚呢？这话说的，我啥时候来你这儿我唯唯诺诺了？啥时候我都是阳刚的？要不我敢叫赵刚子吗？你赶紧，你还是恢复唯唯诺诺的，要不然我不适应。我跟你说，大美，情况是这样的，今天晚上不要搞这个联欢会吗？我想请你跟我一起唱个歌，咋样？黄小黄不在呀？对呀。再见。你回来，大美，你回来，你回来，这跟黄小黄有什么关系？黄小黄在不在，你都是我心中的不二人选。黄小黄能跟你比吗？那你看你这个头，你这形象，腿。咱是比嗓子，跟腿没啥关系。你比嗓子，你唱歌，你会唱歌吗？我都没听过你唱歌。还你没听过，我都没听过我唱歌。我告诉你，大美，我平时我是不在外边唱，我都是在家里边唱。我尤其我在洗澡的时候，对吧？我就爱唱歌。我跟你说，我唱的老好了。你嫂子都跟我说，说我是御史歌霸。那就是御霸。对对，就是浴霸的意思、你知道吧？那你老在家里霸没有用，你知道吧？你得在街坊邻居面前霸一霸，唱一唱，让我们听听，对吧？对吧？你这你还不相信我的实力是咋的？三下雨啊，咋样？哇，你行啊，你有才呀、你啊！好，唱得好，大美。我的水平你已经感受到了、现在就是你的水平。不这样咱俩好配歌，不对吧？不没事，你放松啊，今天我拖着你。但我怕我唱不好、没事，有我拖着你唱一个。大美，没事没事没事，太好了！我跟你说，大美，咱俩在一起太合适了。现在跟我去物业，咱俩选歌练歌。刚子，真的我不能去、这么大的事儿，我得准备一下、你让我洗个澡。不用，你洗什么澡？你现在正好，你唱歌，你洗啥澡啊？我必须洗澡，这是大事儿，你知道吗？你等着我，我以惊人的速度洗个澡，马上就来。行，好，我等你啊，别着急，成功了。这家伙太好了。哎，黄小黄，我回来了，我回来给你唱歌来了，惊喜吗？洗到没洗，我惊着了。你不是说你回不来吗？你偷着乐了啊！我专门为你赶回来的。谁让你为我赶回来的？不是，咋了，赵刚子？你跟我说话能不能阳刚一点？这么唯唯诺诺的干什么呀？你不了解我，我这么多年我不是一直唯唯诺诺吗？我什么时候阳刚过？你咋的了？是不是演出取消了？没有，没有。那你赶紧去准备呀！你来我们楼道干什么？对，那个我今天我走错楼道了、我本来是要到楼底下找那个张姨，让她给我伴舞。我走了。你等会儿。找张姨伴舞啊？张姨都在床上躺半年了，咋给你伴舞啊？那个，我有点紧张。王姨，不是王姨，是赵姨，是金姨吧？对，金姨。
哪个金椅？金大美，你金椅。赵刚子，你啥意思呀？你不是说让我跟你合唱吗？你是不是想临时把我给换了？我告诉你，赵刚子，你要敢换我，我就跟你拼了。赵刚子，你知道你捡多大宝吗？你知道我唱歌有多好吗？我在我们那群小伙伴里面，我就是麦霸，我组织唱歌都没人敢去，你知道吗？啥话都别说了，我去简单捯饬一下，你在这等我，我一会儿去物业给你排练。完了，我摊上事儿了，我摊上大事儿了，这咋整？不行，这要不跟黄小黄唱，黄小黄得跟我拼了。与其黄小黄跟我拼了，我还不如把金大美先给怼回去。对，把大美怼回去。大美，大美，金大美。当豪情无限，来吧，亲爱的朋友！别来了，别来了，不是不是，嗨嗨，别来了，咋的了？来不了了，咋的了？活动取消了？没取消。那咋？大米粒不让你上了是不是？不是。那是，妈呀，你是不是嗓子坏了？我跟你说，你刚才你那样嗓子，我都没好意思纠正你，你那方法不对，你知道吗？完了，临时失声，他是不是？大美啊，是不是？大美，你说太对，我就是失声了。大美，你看你这样，你看我这嗓子这样了吧，跟你也没法唱了，咱俩就不唱了，好不好？行，你赵刚子，你这样，你不唱，我也不唱了，够意思不？不行，你得唱。大美，你看你刚才你那个细胞一唱完了以后啊，大伙都欣赏。对吧，我欣赏了，街坊邻居还没欣赏呢，所以你得演，你听见没？这样你来个独的，你搞个独唱。独唱？对，我跟你说啊，大美，独唱跟二重唱档次可不一样。行，可以。赵刚子，那我独唱，那你咋整啊？我没事儿，我嗓子不是不行，我不是失声了吗？万一我晚上突然好了，也没准哪个不开眼的就会找我来，我要拉后腿我也拉那不开眼的。行，就这么定了，独唱是吧？一、啊、可以，走物业排练去。哎，不是、啊、那个，大美，你来，你现在不能跟你去排练。咋的？我觉得你应该再去洗个澡。刚才都洗着了，还洗啊？你刚才你洗的不是二重唱吗？你这不独唱吗？你档次上来了，你不得洗个独唱呢？再领，你等着我，我以惊人的速度。我洗个澡，等我啊！好嘞，快去！街坊邻居，我太聪明了。我跟你说，我现在马上叫黄小黄赶快走，黄小黄，赶紧走。刚哥，快给我拿我一把，我卡住了，快！哎呀，我的天！哎呀，咋样，刚子哥？哎呀，我的妈呀，黄小黄啊！你这是去唱歌啊，你还是去结婚呢？看出来了，确实是婚纱，为我自己准备的。别呀，黄小黄，你就是唱个歌，你把婚纱穿上了，你这不可惜吗？以后你咋穿呢？哎，这辈子够呛能用上了。正好活动不是挺大，人挺多吗？我寻思展示一把。行，那这咱赶快去物业，赶快走。你等会儿。干啥？我话还没问你呢。啊！我唱歌可是老好听了。啊！你唱歌咋样？你别拖我后腿。看你胡说八道，说这话你怎么就不相信人呢？你平时说话唯唯诺诺的，你唱歌能出声吗？你？你这话说的，我平时什么时候唯唯诺诺的？我一说话我就张口我就男高音。我跟你说，黄小华，刚才就有你就有人欣赏了我的歌曲，你知道吧？我跟你说，我一张嘴，咔的一下就能把你震撼了。你还不信这事？走。嗓子是好了？哎呀，失声了。不是，你嗓子啥时候坏的？没，就忽好忽坏的。别演了！哎呦我的！
来，我还在那儿美呢，这家伙又找我合唱又独唱，这咋的？黄小黄来了把我踹了，我跟你必须得有个交代，早我都洗两回了。不是，赵刚，你啥意思？你到底答应谁呢？你让谁跟你合唱啊？你要是早答应大美姐，你忽悠我那么大老远回来干嘛？婚纱我都拿出来了，这没这么办事了，你知道吗？太过分了，玩谁吧？你干啥？真是，行，别说了。我说怎么回事啊？每次我觉得我挺有理的，一到你们这个楼层我就成没理的了。干啥呀你俩这事？这事得说清楚。我问你，是我先找到你。我不想听，我不想听你说。不，你不想听我也得解释。他回不来我就找你了。你别跟我说，我也不想听。真是。不是，行行行行，这样，咱这事就算翻篇了，行不行？咱仨一起唱一个，行了吗？不行，妹妹，不带他了，不带他，姐不带你唱。行，姐，咱俩二重唱，你唱二重唱，你选一选一个，唱唱啥歌呢？唱那种女性视角题材的，吓死他！唱啥歌？唱这个哈，你听，你看你会不会哈？好。我的平凡岁月里有了一个你。跟我唱的一样好，你来。我的平凡岁月里有了一个你，真的充满活力。哎呀，紧着了没？黄小华，我想问你个问题，你刚才跟大美你俩唱的是同一首歌吗？是啊，一模一样呢。不是，词儿是一样的，那曲儿你重新谱了吗？没有，一模一样的。我跟你说，我在我朋友里边我是麦霸，我一般组织唱歌都没人敢去。明白，换我也不敢去。赵刚子，我看这样吧，你看好不好？啊，还是你加入进来吧。对，我觉得人多可以掩盖一些问题。对，这行，就这么定了。那个华啊，你看咱仨唱吧，好吧？那咱仨唱啥呢？就唱刚才那首歌。不行，绝对不行。你过去，跟我带走。哎，快点！哎呦呦呦，张总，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张总。哎，来来来来，我一想你就在这儿呢。怎么的？我来了。今天晚上要搞晚会。啊，我们能不能都唱个歌？对呀，对呀，都唱啊！啊，我们都想唱。行啊，行。哎呀，那干脆这样吧，啊，我说咱们大家一起唱个合唱咋样啊？好啊，唱啥呀？对呀，唱啥呢？你看啊，咱们这个物业，咱们这个业主，还有咱们整个这个小区，就跟一家人一样的，彼此之间互相关照，相亲相爱。哟，唱相亲相爱，相亲相爱，好不好？